挑战在爸妈房间偷吃不被发现。要是这时候爸妈醒了，得吓死。我买了甜面包，要了一个生腌小标志，红菠虾、高丽豆腐、鸡蛋皮皮虾，还有虾。今晚的重磅嘉宾闪亮登场。黄焖鸡。这得叫冰玉皇。深夜快乐夜宵开始了。完了，要被老爸发现了。原来是翻身呀！就是我这儿的冰面排场。剩下之后，那样的是字面排头，一口单词限制。好 Q 好弹牙，然后这个肉质是甜甜的。好饱了，就大红我想开屏了，继续看一下。吃的饭太大的这边了，彩虹皮皮虾颜色好漂亮呀，前脚还在咳嗽，后脚就倒。太嫩的。算了，没被发现，但把我吓坏了，家人们。现在吃饱是不做噩梦了。一问题小 K， 我是辣妹，要吃爆辣，杀！我只能勉为其难多吃点了。吃个鸡头，鸿运当头。真的好，真的是。